撞脸明星的素人，你觉得哪一个最像？看椰子的陈奕迅。十年之前我不认识你，你不拉面的雷佳音。左下角测测你撞脸哪位明星？摆地摊的岳云鹏。大海上的红艳艳。等车的黄渤。动起来。工地吃东西的刘艳。干饭的乔杉。开公交的小沈阳。工地干活的杨硕。农村的刘涛。每当我找不到存在的意义，每当我迷失在黑夜里。男版周冬雨。女版王宝强。炒菜的王思聪。我愿为你放下全部，只想让我来读。当保安的张学友。修车师傅宋小宝。是真的把我失散多年的兄弟给我找回来了，我瞅他现在像照镜子似的。男版贾玲。老妹儿你等会儿啊。女版冯巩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卖大饼的周杰伦。缓缓飘落的冬也像思念。卖保暖衣的巩俐。开菠萝的洪金宝。